欢迎邱泽，照片看向正前方，好，正前方下方哦。穿着轻松休闲工装服，邱泽代言牛仔裤，帅气登场。好，正中央多拍几张。好，那今天呢，这个时候没有拍到的时候还会补拍哦。来，右手边，请。平常拍戏工作压力大，邱泽用赛车和极限运动来调节压力。或许是许久没有戏剧代表作，竟然被问到是否有转行念头。如果不做这行的话，我还真没想过哎。我觉得我这辈子应该只能演戏了。唯一做好的可能只有演员这件事情。邱泽入围金钟奖却未能顺遂夺影帝，对得奖的吴康仁、余亮、情节两人情谊是否有影响？受访时，邱泽听到吴康仁最近模仿他，甚至只要有跑车经过，吴康仁就会想起邱泽。邱泽借机对吴康仁隔空喊话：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很期待啊，希望有机会可以跟吴康仁一起合作。I miss you too。邱泽素有电影男神之称，过往情史丰富，包括杨丞琳、陈乔恩、中国女星唐嫣都与他传过恋情。虽然这些女星目前都是事业爱情两得意，邱泽的感情世界还没定论，但维持流行潮男形象不能有变化。就是不小心出门，我也没有 say， 就是不小心这样出门，然后就超帅。都 OK， 都 OK， 很帅气，很帅。啊，然后别人看到说，哎，这今天好不还不错，然后你就可以说，嗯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啊，真的。要成为率性型男，从邱泽身上可看出潮流穿搭，以低腰修身牛仔裤搭配军绿色徽章设计款衬衫，轻松表现，结合工作和生活，将传统工作服融入时尚的概念。 Now News 新闻，杨苏晨、黄志颖采访报道。